为着要落实个资保护，立法院顶一会期修法，明定爱设立个资保护委员会来做个资法的主管机关。透早，个资会筹备处正式来组成，所来加速提出组织法规草案，目标114年8月以前，和个资会正式来设立。请揭牌。由安部揭牌国资保护委员会筹备处，立法院顶会期三读通过个人资料保护法修法，规定个人资料保护委员会是国资法的主管机关。这也回应去年8月份宪法法庭判决，要求3年内要有国资保护独立监督机制。公部门的跟私部门的这一些个人资料事务的监督、查核、通报、陈情等相关的这个机制呢，都要做很好的这样的一个规划。同时呢，我们也要做好这一个教育训练的工作、跟宣导、跟人才的培育。不是只有私部门，包括公部门，公部门不是只有部会，包括各院，那这种情形底下，公私部门都会在这个治理的范围内，因此它需要独立性。筹备处主任李世迪表示，筹备处第一件工作，要先把国资保护委员会的组织法条定出来，接下来才会开始做国资法的检视工作。个人资料你是不是做过多的收集？那这个收集的过程里面，它的合法性如何去彰显？比如说当事人的同意的机制是如何做？我们可能不是有单纯只有去注意到说安全维护不要外泄，我们还有其他的更多的更涉及到个资法的议题。目前筹备处有4个业务组、3个辅助单位，目前预算通有36个人，未来会增加到89个人。去年宪法法庭判决，上晏爱伫2025年8月12日进前完成国资独立监督机制。李世迪讲，筹备处会拍拼，希望通达成目标。记者高文条随台北报道。